据香港媒体报道，现年36岁的韩国演员全智贤于2012年与崔敬赫结婚，前年2月生下一男孩，今年初在诞下第二名男婴。以为两子之母的全智贤早前已赴公拍广告，至6月8号终于在产后4个半月首度公开亮相。不过未知是否未完全恢复自家状态的关系，全智贤以身宽松装打扮登场，穿上松身裤，腰部以下身也显得较为臃肿，似乎产后未完全瘦身，但戴上墨镜的他依然心情大好，不是微笑挥手。此外，全智贤7号在百货公司选购 BB 衫被捕获，他当时戴上帽遮人耳目，但仍被粉丝认出，但他也旁若无人，继续忘我挑选婴儿服。此前全智贤顺利产下第二胎男宝宝，透过公司向大家报平安，并感谢外界祝福。而产后2个礼拜的他日前就被捕获外出用餐的照片，照片中全智贤在室内仍披着披肩保暖，正和老公一起点餐中，而他产后2周看似恢复得十分良好，不止素颜气色好，身材和以往相比也没有太大的变化，依旧相当纤细。事实上，全智贤常被捕获和老公约会的画面。